张太太回到房间以后，张西平觉得他看起来有点奇怪，就问他：“你怎么了？”没事，张太太又坐下来吃早饭。过了一会儿，他又说：“昨天晚上千云来喝酒以后，说了这么多奇怪、可怕的故事，你真的相信吗？”张西平没有说话。这个时候有人来关心，但是新来没有钱，他们都有点失望。吃完早饭，他们已经忘了后抓和钱的事。张太太去买菜，张西平在家看书。张太太回到房子以后，张西平觉得她看起来有点奇怪，然后张西平问他：“你怎么了？”没事，张太太又坐下来吃早饭。过了一会儿，他又说：“昨天晚上千云来喝酒以后，说了那么多奇怪、可怕的故事，你真的相信吗？”张西平没有说话。这个时候有人来关心，但是心里没有钱，他们都有点失望。吃完早饭，他们已经忘了后抓和钱的事。张太太去买菜，张西平在家看书。吃午饭的时候，张太太和张西平又说到了钱的事，因为他们没有钱，所以经常会说到钱。桂尚长大了，几年以后，他要有自己的老婆，有自己的家。看来我们真的需要钱，如果我们真的有1,000,000就好了。张太太说：“我们到现在也没有收到1,000,000，还是忘了他吧。”张西平说：“但是那个后爪在我手里的时候，他真的动了。我觉得千云来说的是真的。”吃午饭的时候，张太太和张西平又说到了钱的事，因为他们没有钱，所以经常会说到钱。桂尚
长大了，几年以后，他要有自己的老婆，有自己的家。看来，他们真的需要钱。如果他们真的有1万块就了，他们到现在也没有收到1万块，还是忘了他。但是那个后爪在张西平的手的时候，他真的动了，所以张西平觉得钱运来说的是真的。我在读，你昨天晚上喝多了，也许后爪没有动。张太太说，我记得他动了。张西平有点生气了，他大声说，张太太没有再说话，因为就在这个时候，他看到窗外有一个人，那个人在向他们就走过来。你看，窗外那个人，你认识吗？张太太问张西平。那个人手里是这一个东西，他也许在给我们关钱来了。想到这些，张太太很开心，她马上站起来去开门。张太太说，她昨天晚上喝多了，也许不是。张太太说，张西平昨天晚上喝多了，也许后爪没有动，但是张西平说他记得后爪动了。他说了很生气。张太太没有再说话，因为就在这个时候，他看到窗外有一个人，那个人在向他们家走过来。张太太说给张西平说话，窗外那个人，他也问张西平认识吗？认识。那个人手里是这一个东西，也许他给他们关钱来了。想到这些，张太太很开心，她马上站起来去开门。我在读。你好，我叫张西平，先生和张太太。那个男人说，我们就是你有什么事？张太太问。我是张贵生的同事，从工厂里来的。我有事要跟你们说，我能进去吗？这个男人跟张西平和张太，这个男人说，在想找张西平先生和张太太。
张太太问他们就是他有什么事？这个男人说他是张桂昌的同事，从工厂里来的，他有事要跟他们说，然后他问他可以进去吗？我在读。那个男人又说快进来。张太太说你好，张先生。那个男人对张西平说，张太太看着他，想他看起来很有钱，但是他为什么从贵上的工厂里来？还有他怎么看起来很不高兴？我还没想好应该怎么告诉你们，我也很难过。那个男人说，出了什么事？张太太问，是不是贵上？张太太一下子觉得很害怕，没有说完后面的话。那个男人一直看着地上，没有看他们。张西平也觉得很害怕，说快告诉我们吧。那个男人又说，张太太说快进去。这个男人对张西平说，张太太看着他，想他看起来很有钱，但是他为什么从贵上的工厂里来？还有他怎么看起来很不高兴？这个男人说他还没想好应该怎么告诉他们，他也很难过。出了什么事？张太太问，出了什么事？是不是贵上？张太太一下子觉得很害怕，没有说完后面的话。那个男人一直看着地上，没有看他们。张西平也觉得很害怕，他说快告诉他们。我在读。过了一会儿，那个男人才忙忙地说，对不起，今天上午工厂出事了。张桂上他怎么了？张太太又说他死了。那个男人说完以后，张西平和张太太一下子不说话了。他们不害怕，这是真的。然后张太太一里大哭一里大叫，不，这不是真的。张西平也难过地哭了。过了一会儿，那个男人才忙忙地说，真对不起，今天上午工厂出了张桂上张太太说他怎么了？然后男人说他死了。
男人说着这个以后，张启平和张太太一下子不说话了。他们不害怕这是真的，然后他们不相信这是真的，然后张太太一力大哭，一力大叫，不，这不是真的。张启平也难过地哭了。